中和很好。你有推荐的冰箱吗？因为我们家冰箱好像冰箱我就对，坏坏的。冰箱小达人，跟着我走啊！你要介绍什么牌子？就是这个牌子，不会就是森宝的，就是真的为什么你那么喜欢森宝？我妈妈43年次我小时候我家绿色冰箱那后面有蜘蛛网，我永远记得就这个牌子，用到我17岁，高中已经毕业还在用。我问我妈妈说，为什么买漂漂亮亮的冰箱？她说这个冰箱用到我出生，我至少30年，太厉害。那时候我们的国产品牌嘛，后来换了嘛，换了之后我们家是买这种400多公升的森宝，所以我们家对森宝的印象特别好。买家电以后找我，大润发综合店，综合周汤好，免费到帮你安装，记得找我啊。